柠檬啊，还能混吗？来，你跟我来，请欣赏啊！我坐月子的时候给我炖的肉，腿手疼。 6年前买的盐田虾，这个好像比四季岁数都大，来历不明的肠，这个就更有意思了。去内蒙古旅游的时候买的原切，也不牛肉也不羊肉的。中的方印。你倒是给我做呀！这都放冰箱里去了。23年包的番茄炒蛋馅儿的饺子，一次没吃过。就这些，我吃了都没事儿。我喝点隔夜柠檬片，怎么了？美滋滋。要不要来一口？